大多数植物都靠风来传播自己的种子。当风起时，它们命运的齿轮也随之开始转动。当风停时，无论是山川还是湖海，落到哪里，哪里就是它们接下来的生存家园。利亚桑那州的荒漠中正在上演着一场种子风暴。荒漠中数不尽的植物种子被大风卷到空中，顺风而行。有些种子能够飘到数千公里之外的地方，它们可以到达任何我们难以想象的角落。一些种子被吹到了被巨大盐湖包围着的独立小岛之上，还有的靠着火山灰在火山脚下生根发芽了。相比于这些地狱般的生存家园，还有一个地方甚至可以称作为植物们的死亡之岛。这里是位于墨西哥沿海的一个名叫圣彼得罗马蒂尔岛的地方。这座岛屿完全被岩石所覆盖，很少有植物能够在这些岩石之上生根发芽。然而眼下的这些巨大的仙人掌却是个例外，它们的名字叫做五轮柱。一棵成年的五轮柱身高能够达到10米之多，粗壮的茎干直径有1米之宽。很难想象在贫瘠的岩石之上，它们是如何获取养料的。直到一群尖鸟的出现，五轮柱之所以能在此地茁壮成长，多归功于它们的帮助。这是一场动物与植物之间的合作。在光秃的海岛之上，高大的五轮柱能够帮助尖鸟们躲避正午的阳光，为它们的巢穴提供一个阴凉之处。作为回报，尖鸟们会将自己的排泄物送给五轮柱。然而，事实上以鱼类为食的尖鸟们的粪便杀伤力很强，一般的植物根本抵抗不了如此巨大且多量的营养，经常会被这些粪便所杀死。但是五轮柱们却进化出了一种特殊的保护屏障，它们既可以屏蔽尖鸟粪便所带来的伤害，又可以吸收其中的营养。逐渐的，这座光秃的岛屿如今已经被五轮柱们所占领，形成了一片特殊的丛林。如果改变不了环境，那就要学会去适应环境，这是植物们在面对未知时最有效的生存之道。